这次我定不会让他们得逞。君大娘子所制的成衣确实漂亮，只是她与成亲当日好似变了个人。怎么说？好似声音变得很不一样。定是你听错了，难不成新娘子不是君家大娘子？这事儿也太荒唐了。或许是我听错了。爹，你派人去查一下，君绮罗大婚当日，君府有何异常？你是怀疑？你确定看到的是北轩郎主？千真万确。探子报告后，我又去核实了一下。他怎么会此时来燕南？为什么又会出现在君绮罗的店里？相爷，他来燕南不会是为了查当年的旧案吧？若真如此，对我们来说便是个麻烦。你去查一下北轩使者队伍的随行名单，我倒要看看他究竟想干什么。你说君绮罗大婚当晚，你亲眼看到邵其民半夜离开府？是的，那日是君家大娘子大喜之日，我整日都在君府门口，就想讨口吃食，晚间便睡在君府外。您说他大婚之夜不洞房，倒急着出府，小的当时也纳闷来着。记住，你什么都不知道。知道。不知道。谢谢全二爷，您以后有什么想知晓的，尽管问下他。是。洞房花烛夜，新郎就急着离开君府，莫不是真如那喜娘所说，新娘子并非君绮罗？我派人询问过君府的下人，他们什么也不知道，只说邵其民特意吩咐，没有他的允许，不准任何人进他的房间。可喜娘也说了，新娘子的声音与君绮罗并不相符，她真找人替嫁。可这桩婚事是她自己决定的，为什么又要找人替嫁呢？管他为何，我燕南礼教甚严，咱们呢，先把这个消息给他放出去，我看君绮罗以后还怎么在燕南立足。过几日便是杂买物为王宫选定布匹绸缎的日子，我们那些软烟罗准备的怎么样了？长姐放心，都准备好了。整个王都定没有比我们软烟罗更好的丝绸，杂买物也一定会与我们合作的。到时我们有了15万匹绢和杂买物的订单，店铺声名远扬，拿回君家商号指日可待。大小姐、三小姐，不好了！怎么了，凌伯？现在到处都在传说大小姐跟邵护卫是假成亲，还说什么？还说成亲当日你们根本没有拜堂，与邵护卫拜堂的另有其人。现在整个王都都在议论此事。没有拜堂？谁吃饱了撑的造这种谣啊？长姐你不必担心，待我抓住。长姐，这外头说的该不会是真的吧？现在外面传得沸沸扬扬，怕是王上已经知晓。我先进宫一趟。我与你一起。长姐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让爹先别担心，等我回来再说。走吧。绮罗，我那15万匹绢，可成为你的退路。你可拿着15万匹绢，与燕南王谈判，推了这门婚事。如今燕南国库空虚，他会答应你的。我与小姐的婚事与你何干？若不是在大婚当日你掳走她，根本就不会有这些麻烦。我当时并不知晓，他是为了守护君家才与你成婚的。是啊，君姑娘，我家少主这2日已经想尽了一切可行的办法了。绮罗，我想与你一起守护君家。我们君家的事轮不到你来决定。15万匹绢的事，谢谢你，我会写好借用契书给你的。至于我和齐明的婚事，当我决定嫁给齐明的那一刻起，
我就已经忘记过去的所有。你若真的放下，就不会冒险让我进入君家，也不会担心我的安危，一直催促我回北轩。秦罗，你不用自欺欺人。自欺欺人的人是你。我现在只想你快点消失在我面前，不要再打扰我的生活了。好。小姐，你真的放下了吗？时候不早了，先进宫吧。假成婚？现在整个王都都已经传遍了，和邵启民结婚的根本就不是君绮罗。怎么可能呢？成婚当日我去过军府啊，并没发现可疑之处。可若和邵启民拜堂的不是君绮罗，那会是谁呀？君绮罗又去哪儿了？这几日我一直在调查玄烈的行踪，发现他并未与使者同行，使者名单与人数一致。也就是说，他是偷偷潜入的。或许君绮罗假成婚一事与玄烈有关。当年他们在北轩就关系匪浅，我杀了西长坤之后，虽然把所有的证据都指向了他，可是玄烈并未相信。如今追至雁南，两人再续前缘，难保不会翻出12年前的旧案呐。若是如此，此二人断不可留。我这就找人杀了他们。慢点，不必脏了我们的手。他既然是偷偷潜入的，就说明没有人知晓他的身份。你想办法告诉禁军，就说有北轩的细作潜入雁南，禁军自然会处理。大人高明。不顾姑的旨意，假意成婚，你们两个胆子真够大的！皇上恕罪，此事实乃事出有因。当日民女正准备要上花轿，突闻绣房有盗贼潜入，民女还没来得及安排好一切，便赶出去查探。可若大婚之日少了新娘的话，那我跟齐明便会成为整个王都的笑话。还好那日有个远房表妹好心替我上了花轿，待我从绣房匆匆赶回时，他们已经拜好堂了。之后，我便和表妹换了回来。当真如此？回皇上，小姐所言句句属实。那这盗贼行窃的日子选的十分巧妙啊！如果燕南王问起，你就说当日店铺进了盗贼，这才误了吉时。其他我都安排好了。皇上，民女不敢有半点虚言。当日是否有盗贼潜入绣房，皇上一查便知。皇上，卑职还有一事相求。说。虽然大婚当日贴甲事出有因，可我与小姐未拜堂确实属实，百姓都在私下非议，污蔑小姐和君家的名声，更是有损王上威严。卑职斗胆请求王上允许我与小姐退婚。这么说，你们两个都不满意姑的赐婚？民女不敢。皇上，我能与小姐成婚，也是卑职的福气。皇恩浩荡，卑职感激不尽。可如今王都流言四起，百姓都知道
当日与我拜堂之人并非小姐，可小姐身为百宫传人，若是日日夜夜都生活在流言里，定是无法安心为王上办事。王上可是得不偿失。你在质疑姑？王上息怒。君绮罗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先不顾姑的旨意找人替嫁，如今又要退了姑赐给你的婚事，日后你还想要翻天不成？王上恕罪。王上，不管我嫁与不嫁，都会效忠燕南，效忠王上。听闻议和仪式已经进入尾声，未见榷场，我们需每年给北炫白银布匹若干，君家承蒙王上庇佑，我愿每年捐出15万匹绢，为王上分忧。15万匹绢，不是小数目。只要能为王上分忧，君家在所不辞。若姑要求15万匹绢在1个月之内交出呢？你可能做到？王上放心，民女定在1个月内交出。好，你先退下，我还有话跟他说。民女告退。皇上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青寇怎么嫁给那个奴隶了呀？母后稍安勿躁，儿臣也是刚刚知晓此消息。这青寇与少齐民成婚一事，燕南无人知晓，那我北炫自也不会认。这个青寇跟阿烈，一个是北炫郎主，一个是北炫公主，竟然都被燕南人给迷了心智。如今正值议和阶段，他们俩偷偷的藏在燕南，要是被赵光这个老家伙知道了，没准又会起什么风波。你赶紧给他们2人去信，让他们速回北炫。母后放心，儿臣会即刻送信去给贺基尧，让他将青寇即刻带回。尤其是那个阿烈，让他赶紧回来，否则他郎主也别当了，让他一辈子留在燕南陪那个商女去。快去！恭送母后。去给郎主送信。是。皇上，祭月殿传来消息说，丽妃娘娘病了，还不快去送信！是。求您行行好，让我出去找一下御医吧。娘娘病重，已经好几天起不来床了。王上有令，任何人不得出入祭月殿。我不出去，能不能麻烦您跑一趟，去找一下御医？仙儿姑娘，你就别为难我了。如今谁不知道这祭月殿如垄公办，谁敢管丽妃娘娘的死活呢？娘娘，喝点水吧。娘娘的病愈发严重了，没有御医来给娘娘瞧病，也没有药，这可怎么办啊？无碍，在这后宫深墙之中，若能求得早日解脱，也算是一种福报。我现在只希望我的义儿能平安健康的长大，还有他，只要他们都能好，我也就安心了。
一定很失望吧？志忠，接球。怎么了？我的朋友们都和爹爹一起蹴鞠，爹爹什么时候才能来看我们呀？爹爹公务繁忙，娘陪你蹴鞠不好吗？那他什么时候才能忙完啊？我已经好几年没见到他了。你爹爹远在北炫，离西乡太远了。若是他有时间，定会回来看你的。娘，不如我们也去北炫吧，这样就能每日见到爹爹了。闭嘴！别再想你爹了，他压根儿就不想见我们母子。他在北炫有妻有女，若不是只有你这么一个儿子，他压根儿就不想管你的死活。志忠，你记住了，长大后若是遇到心仪的女子，定要一心一意的待她，不可负她所托，不可让她伤心难过。我记住了，娘。我虽用罗布保住了他性命，却辜负了他所托。只愿日后选婿能好好待他。好了，你在我这里几年了？回皇上，有20年。从你为我办事，经过多少棘手的事情，每次都没有让姑失望。可是为什么这一次就是一个军绮罗，你就守不住了，还和他一起隐瞒替婚一事？请皇上恕罪，是卑职疏忽。卑职调查过大婚当日军绮罗的行踪，确实无可疑之处。是没有可疑之处，还是你有心帮他隐瞒呢？卑职不敢。你不敢？我看你敢得很。我也是。你在军家那么多年，若对他们有了感情，姑也可以理解。御茶寺为王上而存在，我身为智慧，更是为王命是从。这么说来，姑让你做任何事，你都愿意？是。那我要你的命呢？身为暗卫，若失去姑的信任，那你便如尘埃般无足轻重。这毒酒，姑已为你备下解药，你需每月按时服用，服下后便可保你无虞。谢皇上。再有下一次，我绝不会轻饶你。这是本月的解药。长姐，你回来了，出大事了！爹让你赶紧去秦明阁房里见他。什么？爹，君姑娘，十分抱歉。公主听了一些传言，要去找邵其民，这才遇到了君老爷。绮罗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长姐，他们是谁啊？为何会在齐民歌房中？
都跟我回去！所以传闻是真的，齐明哥没和长姐成亲，而是和屋里那个什么北炫公主拜了堂。绮罗呀，你怎么能如此糊涂？将北炫公主藏在家中，这事要是让王上知道了，这后果将如何呀？爹，他们都是我朋友，在北炫的时候对我照顾有加，我不能让他们有危险。你腹中胎儿的父亲也是北炫人吗？他死了。千万不能让旁人看出端倪，找个机会让他们赶紧走。我们不能和北炫人再有牵连啊！实在胆大妄为，竟然找人替嫁！真的假的呀？如今这俩人啊，还假扮夫妻同进同出，可真是伤风败俗啊！商人眼里只有银两，哪懂什么礼数教养？说的真的是啊！好妹夫，怎么一个人在这喝酒？还不是因为你堂姐。你看看，这满王都百姓都是怎么议论他的？我与秀捆可是有婚事在身的，这让我以后的脸面往哪儿放啊？你呀，消消气。我也劝过堂姐好多次了，我说你一个女人家的就应该在家抄抄女诫，她非不顾这些礼义廉耻呢，整天带着2个堂妹到街上跟那瞎溜达，伤风败俗。秀捆都是被她教坏的。哎，你呀，别生气了。要我说呀，那店铺啊关门了，哎，她就消停了。那个时候，秀捆妹妹也不会跟她到街上跟那瞎溜达了，嘿嘿，对吧？你可有什么好办法？这办法嘛，倒是有，只不过需要你的帮忙。我跟你说，到时候你把他那个偷过来。不行不行，这非君子所为。你听我把话说完嘛。我爹与掌管科举的柳大人是旧识，对不对？你要帮我这一次，我可给你介绍。再说了，等你以后考取功名了，你再好好弥补我，我们君家就是了，对不对？行，你说的对。咱们都是为了君家的名誉着想。自古以来，哪有女子掌家的？说得对。君绮罗不仅带坏了秀捆，还不知廉耻，与人私通坏了身孕。叶南王可有怪罪替嫁一事？如你所料，并未怪罪。那你和邵启明的婚约已经取消了，但也不会改变任何。绮罗，到了雁南，我们从未好好聊过。你明明从未放下过我，为什么次次将我推开？从未放下又如何？你是北炫郎主，我是雁南的百宫传人，我们注定没有可能的。只是因为这些，还不够吗？这些都是无法跨越的鸿沟。我是商人，权衡利弊就会发现，如今最正确的做法，就是天涯南北，各自安好。这些都是你的心里话。是啊，你就赶紧回北轩，娶你该娶的人。
祝将军娶贤妻，生贵子，万事顺遂，一生平安。听见落尽繁华，回眸从冬至夏，心上还有相思几杂，吉他在庄牙。我只指望倒影不说话，一卷涟漪碎了再下，点眉间的朱砂，点就会变成疤，我欲留下的却留不下。若此爱是我厮守中刺眼中伤，唯愿你心烫落我的疤，结局揭开薄纱，却已了无牵挂，飘散在无你的天涯。清明，如今君家上下都已知道本公主的存在，日后你受伤了，哎，你快过来！是谁伤的你？本公主定要他人命！你中毒了，把东西还给我，还给我！此事与你无关，你不要告诉任何人。此药只能缓解你一时疼痛，根本无法解你身上的毒。不过你放心，解药本公主很快就能配制出来。不必说话，此药定是极难配制。这世上就没有本公主配制不出来的解药。你等着，我先去给你涂点伤药。你去哪儿？裴小姐去杂买屋避选。你昨日刚受伤，你今天要在家好好休息，你不许出去。昨日用了你给我的药，已经好了。解药本公主很快就会配制出来的。我很快回来。昨日我走后，皇上可有为难你？只是训斥了我几句，并无大碍。小姐放心。昨日你为何突然向皇上提起要取消你我的婚事？我只是不想小姐日后后悔。这几日小姐内心的痛苦和纠结，我无法视而不见。既然还有别的办法可以守护君家，这桩婚事也并非你所期待，不如直接退了。启明，我已将此事禀告给老爷，虽然他有些气恼，说我们擅作主张，不过最终他也接受了。只是他已经知道亲口在府中的事。放心，这件事我已经安排好了。长姐，我们出发吧。走吧。
下一个。呀，大人，快！大人，请看，这是我锦之房丝绸，可以这么说，世间独一无二。此乃软烟罗，是世间最薄的丝绸。君启楼准备将此丝绸呈给杂买户，我今日借故去寻绣馆，从他那偷偷拿来的。哎呀，舒婷辛苦了，辛苦了。此乃软烟罗，是我锦之房耗时多年研发出来的，是这个世间最薄的丝绸。二房的丝绸与我们一模一样。少主，咱们穿成这样容易暴露，你为何一定要前来？杂买屋提供内采买布匹，是王都所有绣坊的大事，君欲决，一定会有意为难。少主还是放心不下君姑娘。软烟罗是我锦之房新制珍品，耗时多年呀。此纱薄如蝉翼，轻若烟雾，若折叠起来的话，可以放置在……什么珍品？君玉珏，定是你偷到了我们的绸缎。君将娟儿，君玉珏，这买卖你可以乱做，但这话怎么能乱说呢？哇哦，你竟拿手指头戳我！君将娟儿，我告诉你吧，这个软烟罗呀，是耗费了我锦之房无数秀女之力，呕心沥血完成出来的。哎，你别掐，君子动口不动手啊！哎，邵启明，众目睽睽之下，你还想动手不成？放肆！提名，放手。瞧你那样儿，你们一个个的不成功，都是有原因的。厚颜无耻，就凭你，怎么可能做出软烟罗？将军，咱们可都是一家人，你怎能如此出言不逊呢？罢了，你乳臭未干，二叔不与你一般计较。这样，你们把样物也拿出来给大家长长眼吧。对呀，拿出来吧。对呀，拿出来看啊！拿呀！拿不出来了吧？呈上来看看。这与锦之房的软烟罗一模一样。大人，这软烟罗是我二姐以特殊蚕丝制成的，是君玉珏他们偷到了我们的样物。二叔知道你们开新铺不易，也理解你们想指着这笔订单为新铺扬名的心思，但你们千不该万不该，你们不该偷了我们的丝绸，还反咬我们一口呀！你们，二叔，你说这软烟罗是你们锦之房研制的，那你可知道如何才能做出如此轻薄的细纱？这个我自然知晓。哎，只不过属于秘密工艺，我不愿意说罢了。我要是说出来，我堂姐不就知道了？堂姐知道了，岂不就给她偷学了去？你是怕我偷学，还是你根本就不知道？你这软烟罗在我这里呢，也不算什么秘密。今日啊，我便跟大家一起分享。想要做出这重量极轻的软烟罗，首先我们就要选用3棉蚕，而且在养蚕的时候要控制幼蚕的大小，这样才可以保证它吐出来的蚕丝又轻又薄。从蚕种到蚕茧，缫丝到织造，每一步都十分重要。堂弟，你可知晓？我当然。绮罗呀，你冥顽不灵啊！啊，血脉相连，骨肉亲，你怎就如此狠心呢？啊，对呀，狠心。二叔，你又在胡说八道些什么呢？你这个臭丫头，不关你事。绮罗婚前与人私通有孕，我作为二叔已经尽力替你保密了，你们为何不知感恩，一心与我们作对啊？是啊，孽种，退下！各位，你们评评理啊！堂姐呀，你怎么能
闹出这种祸传日，如何能对得起我们君家啊？我都没……玉儿，宣礼，谁？哈！清明是本公主的人，谁都别想掌控她的命。怎么都不对，不行，本公主定有办法救清明。相爷，据君玉珏说，君绮罗在成婚之前就已经怀孕。属下推断，这孩子应该是玄烈的。呵呵，竟然怀了个孽种啊！上次吩咐你办的事怎么样了？啊，相爷放心，我已经将北轩细作在君家出现的消息告诉了禁军头领。辛苦了，退下。你已经有了我们的孩子，为何还让我回北轩娶妻生子？有了孩子又如何？如果知晓我们有了孩子，定不会让今日之事发生。别人怎么说我不在意，但是你我之间不会因为这个孩子有任何改变。谁说改变不了什么？你自认为权衡利弊，做出最正确的选择，但利弊之前，你可曾考虑过我的感受？齐楼，我不是什么商人，不懂什么权衡利弊，但我知道，将士的本能是不达目的绝不罢休。我不会就此放手的。该说的我都说了，若真的想护着这孩子，就不能让任何人知道他的身世。你就现在彻底消失在我面前，还我跟孩子一个平静的生活。少主，少主，有一队禁军朝着君家而来，说是要捉拿北轩细作，我们的行踪怕是被发现了。立刻换上北轩装束，引开禁军。通知贺继尧，让他带着亲口离开军府。记住，要快。是。等等，此事不能告诉绮罗，不然他会担心。
没有人，没有人。统领，进去2个人，没有动静，怕是凶多吉少。放箭！